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大飞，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我是山东省临沂市人，我是从去年11月份从广西出发单车环华，现在的位置是西藏日喀则最后一个乡镇，然后准备出发阿里，还有60公里。昨天的露营地，这里是以前的道班，现在就是已经废弃了嘛。我在这里露营，昨天晚上过来了一大群流浪狗。昨天晚上我就露营在这个小房间里面，那个地都已经塌陷了，就是冻土层嘛，就是这个样子。昨天晚上我把这个杆子放在这里，我就怕有动物过来，还是没用到，安全的度过了一夜。今天的天气比昨天好太多了，一点风也没有。太阳暖暖的，准备收拾一下装备，咱们继续出发阿里方向，还有60公里。今天没有风的话，我估计应该差不多能进入阿里地区。加油吧，奥利给！这里还有昨天晚上炒的这个腌肉，我炒好了以后用盐腌着的。这里还有干粮、馒头，还有9个馒头吧，5个饼，吃一点然后再出发。吃点这个腌肉还是可以的。还有豆酱，忘了差点。味真好。蘸点豆酱，吃个馒头。已经走了差不多20公里，无人区了，人影都没见着。今天风特别大，太大了，寸步难行啊！远处看见没有，有那种小房子，应该是牧民圈牲畜呀什么的，那个也是一个小院，但是那种小院不防风不行。我还要往前走，差不多还要走个10几公里。我到目前为止没见到能避风的地方，桥洞子都没有，桥洞子都是被沙直接掩埋了。这一块的话，不知道风为什么这么大，可能正好是一个风口。真是被吹的难受。现在已经4点51了。我还能走1个多小时，风太大了。早上的时候没有风，我骑着那会儿挺舒服的。我一到下午到4点多一点，然后就开始起风，一直到下午快天黑的时候吧，7、8点多。再骑2步。
再骑一会儿，骑得慢一点就行了。风大倒是没有什么，只要下午能找到好的露营地就行。我今天这是堵风口上去了，这个风今天真大，比昨天还大，我真服了。可能就这一片平原就这样，正好是一个大山谷，两边有山，中间是国道219，完全蹬不动啊，是一点儿蹬不动。哎呀，蹬不动也要蹬。荒无人烟呀，看一下周围环境。啊，今天风实在是太大了，骑不动，真消耗体力啊！今天失算，加油吧！今天要冲出去这片无人区，要找一个地方，好的地方去露营。那边又下雪了，看见没有？这里，看看这边，这个河道都干枯了，这边有多缺水呀！那边也是，全部是干枯的。基本上，现在又到了黄沙遍地的地方了。看见了一条带水的小河，你看下面那个冰冻层，看见没有？那个白色的下面，差不多有20公分厚的冰冻。这边白天13度，晚上零下2度，白天还是挺舒服的，就是稍微有点风。晚上的话也不是很冷，才零下2度。今天这个风顶的，都把我顶崩溃了。看看前面这个村落有几户人家，我看看能不能露营。能露营我就在这露营了。哎呀，要半条命去！哎。在这个村子的边上，这里有一个好像废弃的房子，咱们过去看一下能不能露营。对过还有一个，看见没有？那个用什么挡住了？我从过了霍尔巴乡检查站，骑了一天没骑出去。今天，哇，这个风今天顶着太厉害了。咱们去他们那个区域区去看一下。这个霍尔巴乡边上呀，这里还有吃饭的，好像这是唯一一个能吃饭的了吧？过了霍尔巴乡以后，100多公里没有补给点，吃饭的好像也没有。这个主要是提供给大车司机的。我这个水够今天晚上用，还有这里面也是差不多是满的，基本上够用了。Hello。小朋友，这是香客服务中心呀。这里附近应该有个寺庙，但是我没看到那个寺庙的名字叫什么。今天看样子是我又找到避风港了，豪华大别野。看一下这个环境，哇！今天晚上要在这个露营，是不是太棒了？啊，这个门也能开开，那应该是又废弃了。旁边那还有一个房子嘞，先看看这边吧。没电，应该是废弃很久了。没有启用嘛，这些东西。现在改成放标识牌的了，锁着的。哦，这个大厅露营也超级哇塞呀，是不是？
这边还有厨房，因为我在那个扎中寺的时候，是扎中寺那边就一个一模一样的这种香客服务中心，我还在上面切菜，应该没有水，没有水，这都是断了的，断电断水的。小房间，这个墙体都已经裂了，因为这边是冻土层，只要是一滑动的话，土地往下一折，墙体容易裂纹。这些房子全部都是原建的，你看，里面还有木板，超级哇塞！这全都是木板的，看见没有？超级哇塞呀！哎，不走了，我又找到一个豪华大别墅。哦，太棒啦！这个水景房开不开？我以为这边这水景房是开放的呢，有水。这边也可以露营，比那个香客大厅要好。哇！这边也是很哇塞，这是牧民的小店儿，现在这个季节应该是没有过来。那边还有个大水塔，还有个公厕，看见没有？那应该是一个小卖铺，这个位置16小房子。我今天晚上就在那个香客大厅里面露营了。今天晚上我找了一个小的房间，在这里不用搭帐篷了，小的房间里面暖和一点。上次的话我在那个厨房里太冷了，主要是空间太大，这个小小的感觉还是挺好的，挺舒服在里面。明天早上还能晒着太阳。现在做点晚饭吧。这里还有买的这个大土豆，把这个土豆弄一下，还有胡萝卜，这里还有我昨天炒的那个肉。把土豆皮削一下。把这个胡萝卜洗一下，还有这个土豆，吃点胡萝卜，胡萝卜素多，有维生素高呀。这个收一下，有这个家伙事真方便，省了我切菜了。胡萝卜丝、土豆丝全部都已经削好了，就等下锅了。在室内嘛，不要把卫生搞得乱七八糟的。这个东西，倒点油，肉就这些了。今天早上给我吃了一大半。来点酱，炒一下肉。
来点盐，十番香。又满满一锅呀！关气。哎呀，开饭啦！哇，这一锅，太棒了！一天一锅菜。哦，又忘了溜馒头。就这样可以，这馒头现在已经很软了。忘了把馒头放在锅上，炒菜快熟的时候稍微溜一下就行了，不溜也可以，不干这个馒头。这一锅吃饱了，明天早上也不饿了。吃点土豆，吃点胡萝卜，还少一个芹菜，这就是三鲜，素三鲜。真香。喝点水。今天风太大了，吹的鼻子又吹裂了，要多喝水才行，多吃蔬菜。不知道明天风还大不大？反正这一溜基本上都是平的，没有什么山，就是风大。你把我吹崩溃了，今天。好久没有感受这种风力了。平时都小，就今天风大。今天晚上最低温度-2度，明天是最低温度也是-2度，最高温度上12度吧，还是白天挺舒服的，晚上也不是很冷。吃一个馒头，把这一锅菜全吃了，今天晚上就可以了。东西我都全部收到这边来了，今天晚上就不装车了，在房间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现在已经晚上11:09了，吃完饭收拾完，哎呀，该休息了。明天咱们继续出发冈仁波齐峰，去到以后，然后看看能不能转山。反正是还有一点距离，3-2天应该是到不了，应该我估计要有几天。接下来的路不知道还会不会起风，跟今天一样被风虐坏了。哎呦，我也是真服了，都崩溃了，真气崩溃了今天，还吹得难受，鼻子都裂了今天。行了，不多说了，早点休息，大家明天见，拜拜。